开始来关心的就是风台消息。今年的6号风台，这风邪因受到地形的影响，已经对这强烈风台变作中度风台。今仔会知伊的暴风区范围已经来包括到这红头树甲绿岛。气象局是来提醒这东部前海讲有长影，伫恒春半岛甲东南部有会有大雨。中度风台风邪继续往北东转东北方向移动，再起暴风圈进入巴士海峡近海。经过气象局一起路线，风邪暴风半径被扫到台湾本岛。兰屿地区其实已经进入到它的暴风范围内，因此我们特别提醒，今天白天依然是红霞台风最接近我们的时间点。 所以整个东南部地区都要非常注意，因为风雨会持续的增强。气象局分析，风邪风台受到吕宋岛地形影响，结果被破坏。为了有继续减弱趋势，风台外围环流带来雨量会集中在东南部地区，恐惊对解决可发现象帮助不大。而目前气象局也已经发布了大雨特报，我们提醒绿岛、兰屿。 恒春半岛以及台东这些地方，今天都有机会出现局部性的大雨哦。气象局提醒，虽然风台被定调，不过恒春半岛加东南部有关爱减风局部大雨，而且但是各地岛也有10级以上的阵风。记者从台报道。